可了不得了，刘卓知道了怎么着？号称用冰冷的理性温暖世界的王某菊啊，用冰冷的没人性惹怒世界了。起火，王志安嘲笑身障人士，给自个儿做了个大局，雷的中华民国台湾蓝绿白三党啊，紧密团结在一起，一致谴责王某安有失人性的丑恶行径了，舍得一身剐，敢把三党扶上一匹马，豁出去了。台湾移民署都发特别通告了，曾经有一堆真正的垃圾啊摆在我面前啊，爸他。我没有警惕，什么画风这是？等我被污染视听以后，啊，才追悔莫及。尘世间最痛苦的事情，莫过于此。如果上天能够给我一个再来一次的机会，那我会对那个王楠说：“我讨厌你。”那如果非要把这份讨厌加上一期限呢？我希望是至少五年啊。往这儿看，王志安经许可来台观光期间。应邀参加节目发表言论，已经违反观光许可办法相关规定，本署将予以废证并管制一定期间，不得来台。王菊彻底菊花残了，这咋办呢？官方公告说，持有大陆护照旅游观光游客来台，不得从事与许可目的不相符的活动。真正起因是什么呢？哎，人说了，王志安上台湾脱口秀节目《贺龙夜夜秀》，侮辱身障人士陈俊翰律师，激怒台湾民众了，促使台湾政府不得不追查。往这儿看，政治竞选的舞台像是演唱会现场吗？啊，有歌星，然后有前面铺垫的，还有把残疾人推上去煽情的，是不是？我们大陆原来有这种节目啊，就叫艺术人生嘛，还有那春晚嘛，都说泪点要来的时候，音乐一起，然后那个残疾人说：“这个支持民进党。”抢救王一宽，太恶心了。这王志安是不是以为这种拙劣表演特幽默他自己？从事后王志安拒不认错的表现看，应该是那么认为的，把秀下线进行到底，这回行了啊，逼得三党一块紧急表态，我们三双好鞋都不想沾臭狗屎。王志安给台湾朝野创造了展现团结一心的机会，昏招步步连连错，熬夜。国民党文宣会的主委叫林宽裕啊，人都带头谴责王志安了，紧急补课，任何人都不应该因为身心障碍受到不公平的待遇。你还没说那个国民党立委的陈玉珍呢，啊，人就说了，歧视身障人士的人，请先解决一下自己有没有同理心的心障问题。民众党主席柯文哲都表态了，说王志安嘲笑身心障碍者候选人非常不妥，非常不妥，把他人身心障碍当桥段，您过了吧。另外，民进党的发言人张志豪，还有民进党立法院的党团副书记长洪申汉，都表态了，说对身障者的歧视言论那不叫幽默。民进党立委范云说，我不相信中国人全这样，都跟他似的，以嘲弄身障者为荣。哎，对，咱说这么半天，这陈律师他自个儿有没有给王志安给他怼回去呀？陈律师的回应非常平和，平和。他说了，对我个人的模仿啊，我也就是笑一笑。我不接受的是他对身心障碍者的蔑视和讪笑。明白，这可能啊跟他成长环境有关系。往这儿看。看得出来还有试图再去模仿我的一些言行啊，可是我觉得我自己是觉得笑笑的，可是我觉得我比较不能接受反而是他对于那一种身心障碍者的一种蔑视跟讪笑的态度，尤其是他认为好像障碍者就是不能够凭自己的能力或是透过参政去实现自己的一些理想跟抱负。我觉得当然，我就可能是跟他的来自的成长环境有关系吧。或许他不懂得什么是民主、自由或是人权这一类的价值，所以才会有这一些的言论。以我自己的学经历背景，我大概也不会傻到或是天真到会沦于政党或是其他个人利用的对象。真是高下立现，幽默不是这么玩的。关于如何展现幽默，陈俊翰律师呢现场做了一示范。做示范。我知道他在影射我，模仿的不像。嗨，我的手不能动。再说了，颜值上
我比他帅多了。您往这儿看，虽然看得出来他是有意无意的在影射我，可是我觉得那模仿的又不像，第一个我手又不能动，然后第二个颜值上我也比较帅太多了。 S 账号风暴士兵就赞叹了，说呀，这就叫差距，真是陈俊汉比他们整台节目都幽默。哇，您说说这到底有什么样的心胸和见识，让这陈律师有谈笑间强掳灰飞烟灭的气度，您说。按下问号不表，咱呢先看惊叹号。惊叹号，台湾进入令之后，日本议员已经采取行动，日本阻止王志安骗取日本国护照。骗取好。日本朝野甚至寻求努力，将这对残局驱逐出境了。还有人跟那提醒呢，说紧急啊向美国政府举报残局这歧视言论，避免王某安转道去骗美国身份去。咱准备好小心脏啊，震撼弹来了。墙里墙外，金句妙评，欢乐开挂，直面人生，干净世界和油管的各位茶友们好，我是刘卓，我是李正，海外独家对口时政相声频道老北京茶馆又跟您见面了。上段子之前，再跟茶友们分享一个好消息，传统新年就在眼前，无论身在何处，该考虑给自个儿和家人来点过年的气氛了，必须的，年货礼品团圆年一样都不能少。为回馈茶友的支持，蓝莓优品网站呢推出第二波的新年活动，帮您把健康带回家。对，从现在开始到1月31号午夜12点，凡是在蓝莓优品网站购买150美元，赠送价值28美元的台湾高山红茶一包，满280送两包，并且呢，您买的所有茶类的产品还都打85折。没错，另外您单独购买任何一款韩国的红参产品，都会加赠价值30美元的韩国 KG 面膜一盒，更有精心准备的健康产品套装供您挑选。这套装里边的参类养生产品，在特价基础上还再打9折。新年聚会，亲朋好友一起品尝来自台湾高山的特级人参乌龙茶，累了困了体力不支了，喝一小袋韩国金正焕高纯度红参浓缩液，年这么过，欢乐健康，幸福有活力。点击描述栏或置顶留言的链接进入活动专区，任您挑选。因为活动呢现在已经是最低价，所以平时这主持人优惠码不能再叠加使用了。不习惯网上购物的朋友，电话订购服务来了。电话订购，您想买什么产品，直接拨打电话800-880-5697，工作人员可以帮您下单，简单高效。电话服务时间呢是美东时间周一到周六早上9点到下午6点。电话号码800-880-5697，蓝莓优品网站走起您呢。好嘞，书接前言，回头接着说刘卓那困惑。什么困惑？一起接受一下非常律师陈俊翰震撼人生。不分区立委排名第16名的陈俊翰有着怎样的励志人生？说来话长。说说，陈俊翰一出生啊，就被诊断患有先天性的脊髓性肌肉萎缩症。以医院为家，从小，到后来呢，全身上下只剩下眼睛、嘴巴和一根小手指头能活动。医生啊，曾告诉他家人，患者如果不用药啊，也就活3-4年。所以说呢，陈律师被誉为一个跟时间竞赛的人。然而，陈俊翰不想放弃，不放弃，在母亲的帮助下，他以惊人毅力克服巨大的障碍，准备考大学。要说这当年的陈律师意志真是太顽强了，书没法翻，妈妈就帮他翻，他学到几点妈妈就陪他到几点，真真的世上只有妈妈好。陈俊翰从小啊就想当一个律师，考入台大会计系以后啊，为了实现理想，开始了选修法律系的课程，有修法律，最后拿到了会计和法律双学位。我双学位励志啊。这期间呢，陈俊翰再次经历了磨难，在一场火灾里边双腿严重烧伤，只好截肢。太不幸了。台大毕业以后，陈俊翰在2006年获得了台湾律师高考第一名。之后呢，来到哈佛大学法学院深造，考取了哈佛大学法学研究所的硕士学位。哇，这又跨大洋励志成功了。陈俊翰不仅完成哈佛法律硕士，还取得了密西根大学法律博士学位。真厉害。陈俊翰的妈妈说，取得美国纽约州的律师执照以后，陈俊翰坚持回台湾。坚持回台湾。他说了，
台湾对身障人士的相关政策呀，还很不健全，他想为这个做点事儿。哦，这么个意思。那这陈律师人格实力含金量太高了，哎，真的是励志中的典型。妈妈也是励志的妈妈。嗯，陈俊翰妈妈说呀，我告诉我儿子，嗯，陈俊翰，只要你选择对的方向，嗯，我绝对当你的手和脚，哇，陪你一路走到底。这娘俩感人啊。所以您就可以理解台湾人为什么对小骂大帮忙的中共大外宣王志安那么愤怒。嗯，愤怒的必须得愤怒。嗯，把身障人士参加竞选活动愣给抹黑成什么作秀煽情啊，博取眼泪选票，把这励志的成功人士呢给贬低成社会底层，什么肢体语言滑稽可笑。嗯，这就是中共走卒才能干出来的事儿。哎，这也是力挺中共的人对生命的可悲认识。可悲认识。哎，对，那个王志安他自己怎么回应呢？哎，对于禁止入境五年令，嗯，王志安呢做淡定挑衅状，还挑衅，说了，嗯，如果因为这个发言无法再去台湾，啊，我接受了 ，but，啊，我会歧视台湾的领导们。哟，歧视领导，哎，不过也没关系啊，我很快就加入日本籍了。哟，等我入了籍，我看民进党还敢不敢不让我入境。嚯，要不行 啊，我再考个入个美籍啊，我看哪个不识相的执政党敢不让美国人入境台湾。这东西死不悔改，继续顶风作案，嗯，这是啊。哎，不嫌事儿大啊。S 账号亚洲金融就说，嗯，如果陈俊翰或者台湾残障团体向电视制作方和王志安发起法律诉讼，嗯，那行了。这王志安呢不但要赔钱，嗯，入籍日本也会面临挑战，哇，甚至美国签证也得受牵连。得，陈俊翰博士可是美国有律师执照的人，嗯，我看网上已经有日本自民党议员开始发声了对这事，哎，对了，一位神户市的议员叫上野田之宏，在转发了台湾对王志安管制五年不许入境消息之后，嗯，就说台湾是一个重视自由、民主和人权的国家。嗯，一个叫王志安的中国人发表了愚蠢、令人尴尬的言论。我强烈反对他取得日本的国籍。好，我打算提供这人的信息啊，嗯，包括台湾内政部的通告给日本执法部门，嗯，防止这人入籍得逞。嚯，他很可能对日台关系产生不良影响。嗯，我支持台湾的国民将与他们共同行动。另外呢，议员还说了，在台湾违反居住法的人有可能在日本也触犯法律，嗯，啊，日本呢是我们日本人的国家，不想让中共国的人利用我们日本人。消息袭来，王志安直接拧巴了。拧巴了，哎，这么发的啊，感觉命悬一线，快顶不住了，顶不住了，被中共驱逐，被中华民族，民国边控，呵，还到日本政府这儿被举报，得，还要预防性到美国那儿要有人举报，自信好，哎，没出路了啊，谁能帮我联系一下习近平啊？不行的话，我回国自首呗，感觉回去跟任志强一块儿蹲上个18年大牢，最坏也就这样了，还碰瓷儿任志强呢，啊，这不嫌害臊了，怎么？嗯，不嫌害臊。自媒体人李大宇总结了，为什么不嫌害臊啊？嗯，王志安就是把黑的洗成白的，坏的说成好的，真是遭反击就叫屈，啊，被揭露就反咬。啊，说白了，人撒泼打滚，碰瓷儿搅浑水，就是个耍。我这还一整套服务，行，挺好。哎，这叫话术。话术啊！自媒体人张天亮啊，给王志安的搅浑水话术，啊，做了一总结，说说。他建议作为中共对台湾认知战的教材下发。不是，这教材都出来了，哎，这。张天亮就说啊，因为违反台湾入境条例被起诉以后，嗯，王志安开始转移话题，东拉西扯，啊，使用的话术啊值得分析，哦，可以当做王话术疫苗使用。我的妈，这东西话术都成病毒了，哎，非疫苗不足以根治，这是对了啊。注意听王志安话术啊，赶紧说。嗯，一说民进党是绿共，也就是绿色的共产党，这为什么？嗯，污名化呗，哦，凡是王志安不喜欢的都先说成共产党，嘿，他知道大家都讨厌共产党，所以这叫拉反共者共情。明白了，建立某种通感效应和反应。对了，嗯，二说民进党在抹黑他王志安，嗯，他们在搞认知战，这要干嘛呀？干嘛，啊，装无辜，贼喊捉贼，哦，把自个儿的问题啪嚓扣对方脑袋上，先发制人，放屁瞅别人，对了。第三说他入了日本或者美国国籍，嗯，就可以无视台湾的禁令，没人敢拦他。无视台湾，这什么意思，啊，啥意思？这是矮化台湾政府，嗯，意思就是，啊，台湾是日本和美国的附庸，不是什么独立政府。嘿，哎，顺便呢，这位要走夜路吹口哨抬高自己，啊，好像啊美国和日本的护照
他随便拿。我这花儿藏的这么多呢，真行。第四，说民进党是三流政客。这也知道，这叫先声夺人。告诉说，别看你是民主体制，我王菊瞧不起你。其实呢，这里边还有一个很阴险的算计。怎么算计？就是啊，抛开民主和专制的本质上的优劣不谈，直接从政治体量上恃强凌弱，对比胳膊的粗细。粗细，明白了。嗯，不管人的胳膊还是鬼的胳膊，只看谁的粗，对吧？鬼。顺利实现高高在上，尽可能让对方自惭形秽。第五，说自个儿啊要在台湾注册一个四立电视台，跟民进党硬刚。这什么意思？哎，一步跨过在台湾可以注册电视台、言论自由这优势，假装没看见这优势啊，就好像大陆也这样似的。然后呢，说跟台湾政府硬刚，摆出自己是抵抗暴政的英雄姿态。这孙子忒不地道了，还台湾注册电视台。那是台湾政治那民主自由那透明制度给你脸了，有种你回北京注册一电视台去。就是真逗。但是一般人想不到那儿去。当然了，装英雄还是装弱者呢，这完全根据需要，得什么都装。所以六，王志安故作委屈，说要请律师为自己维权啊。对，我记得是这么说的，说有没有这台湾朋友给我推荐一下这台湾水平比较高的人权律师、行政法律师啊？哎，对，有人立马就回了，回了，有陈君汉律师，国际人权法的专业。那网友叫妙平啊，这才是真正的幽默感呢。贺龙啊，您学着点啊，这个确实喜感。网友就说。看王志安的言论就知道，这就是认知作战。认知作战，把惹怒台湾人，扭曲成惹怒民进党，再把节目组被观众啊抗议之后的道歉，归结为执政党施压，执政党直接制造民进党跟共产党一样，都是没有言论自由这个假认知。这逻辑明白了，这网友我看早就说了，说这脱口秀啊是嘲讽强者和权威的啊，不是让你跟中共联手欺负一个身障人士。就是王志安呢，把这脱口秀的精髓啊偷梁换柱了，把这台湾和全世界拒绝歧视身障人士的普世价值当成剥夺他言论自由了，还对。问题来了，七，王志安自诩为调查记者，那他当成重要包袱的所谓民进党把身障人士抬出来卖惨作秀，他有没有调查呀？这当事人是谁？什么身份？为什么配合民进党作秀？调查个六啊，根本就没想知道怎么回事儿啊！所以啊，就算后来知道了，也拒绝道歉。不但不跟陈律师道歉，还挑衅呢，告诉说。我能不能聘请一下陈律师起诉民进党啊？他们说我认知战，这是诽谤和侮辱啊！这是颠倒黑白，恶人装好人，然后恶人先告状。先告状啊！不光先告状，未审先判呢，还说自个儿回国得跟任志强一块儿坐18年大牢去。直接判了给自个儿，人是不管三七二十一，直接冲到人大炮那儿扑怀里就喊。我看去，咱哥俩全是好人，来一块儿分享受迫害勋章。边儿去吧，人大炮人可说了，能滚多远滚多远，我才不跟一新闻特务同流合污呢。自媒体人王亚军都无语了，说。别自称叛国罪往脸上贴金了，好不好？贴金好。上回您自由出入祖国大门，不是王菊花吗？那回主动跪求央视，想有没有招安机会，结果呢？三洋电视台觉得这王菊花的分量不够啊，必须得打扰多少多少粉丝，而且在这党国重大舆情上跟党站多少多少回台以后，达标了才能把那狗牌扔给他。房间各种信息渠道啊，全传出这事儿来了。这样就是大家看到后来的铁链女事件、胡鑫宇事件、唐慧案、四通桥勇士彭在州案、聂树斌案、对法轮功学员受害者的诽谤攻击案，这王志安一水完全跟党站一台面上，所以网友老王就说他根本就是穿着西装的城管。这嗨，网友这个心机嫌疑人呢给捋了一下，大家仔细听着啊，中共大外宣的核心，第一，扰乱海外民运，原则呢是不能形成有力量的共识，方法是什么呀？贬低丑化各个民运团体。第二呢，贬低丑化台湾民主政治和政党，原则是什么呀？认为海外华人啊觉得台湾民主是乱象丛生啊，方法怎么着？是拉一个党派攻击另外一个党派。对了，其三，这重大事件混淆视听带风向啊，以上这三项王外宣全占了吧？大家细品吧。
王志安做到的到底是一件什么事儿呢？什么事儿？就这次而言呢，这、嗯、官选嘛，嗯、官选官选。哎，他不说台湾怎么选举的，嗯，怎么投票，怎么唱票，怎么出结果，嗯，而是专门掐台湾社会不同派系支持者对现行政策正常那种不满意的树叶，哎，貌似客观的呈现，嗯、蒙太奇一顿放大之后啊，没错，哎，直接盖在台湾民主举世公认的巨大成就上了。嗯，尤其是台湾传统高效透明的票选过程，哎，连欧美这边都望尘莫及，对，菊花这边假装我俩也没。没看见，嗯，举起来念两遍，画正字儿。嗯，另外呢，嘲笑坚守道义良知、嗯、信念勇气的小人物，嘲笑他们的坚持和努力，矮化污名化，嘲讽耻笑，试图浇灭社会的希望之光。嗯、你要说这时候当初否定四通桥勇士彭大洲不就是吗？哎。说来说去啊，见着这个世界还有正义，还有人不屈服强权，嗯，他呀就压不住火，是我正儿八经的毒菊花。还有利用认知战的毛毛雨效应，嗯，他下一点毛毛雨啊，您不当回事儿，当回事儿，再下点您觉得还挺湿润，还再下点还觉得虽然有点潮、啊、但是凉爽啊，就这么下下去、嗯、您就习以为常了，完了觉得天气啊就应该这样，太干了难受，哇这真够可怕的，您听听、嗯、这王志安啊这么到处贩卖歧视弱者嘲讽弱势群体的信息，嗯，时间长了台湾社会的温良人性就被这毛毛雨给搅和没了、哎、要的就是这效果，嗯，逆天的表现呢，自由社会的人一开始可能觉得震惊害怕，嗯，这时间一长就逐渐习惯了，习惯见怪不怪，我哎到后来司空见惯，嗯，哎再到后来甚至还品出其中的有趣可爱来了，我这台北101那挥舞中国雪旗不就这样吗、哎、对了，认为这是丰富世界的表现就应该这样，这就叫认知战，顺利搅浑水，成功帮党浑水摸鱼，把自由世界的水搅浑到全都变流氓，流氓头子中共指挥起来、嗯、那就如鱼得水，您听的这坑爹不坑爹，我就问您，好在啊已经在狂妄和愚蠢上了，谁、啊、用力过王志安啊、嗯、用力过猛，各种露馅，最后也扒了一精光、啊、新闻特务一枚齐活、嗯、坏人确实到了闹得欢拉清单现世现报的时候、嗯、也算给这段历史做了一个丑恶的贡献、嗯、一个教科书式的帮中共作恶最后现世现报的最佳案例。在日华人李小牧先生啊，曾经在朋友的建议之下、啊嗯、接待过王志安、哎、在自己开的饭店里边、嗯、他说呀、嗯、我在众多媒体和自媒体上、嗯、后来对王一直以歧视为由头蹭热点赚流量啊、嗯、诋毁台湾民主大选等等问题吧、嗯、进行过公开的批评、哦、批评过王志安、哎嗯、这回啊他引起台湾民众的公愤、嗯、被禁止入境五年、嗯、台北市政府还要起诉叶叶秀剧组和王本人、嗯、要给予高额的罚款，完了，这后边还有大礼包呢。李小牧接着就说、嗯：“台日啊是友好的朋友，对啊，台湾移民署一定会通报日本东京入境管理局以及东京法务局国籍课的。嗯，按日本相关规定，在他国有犯罪案例的，嗯，照理啊是不会给签证的。悬了，归化日本的也必须是效忠民主国家的良民，更没戏了。我在台北那会儿采访过前台湾移民署的署长谢立功先生，嗯，他或者是现任的署长，嗯，都可以给美国入境处移民局通报一下。我这好，我们拭目以待。嗯，总之俩字儿。这人活该，嗯，秀下线为党站台，终究要付出代价、嗯、网友不说吗，王局啊就像当年的宋江啊，梁山只有800步棋的时候朝廷绝对不会招安你的、哦、只有闹到10万人马以上啊朝廷才会考虑招安的事儿、嗯嗯、这王局啊没有底线，到处碰瓷儿、嗯、是急于发展成为头部大 V， 然后坐等组织招安他、嗯、所有这努力就为一个事儿，重回洼地。哎，问题来了，嗯，王志安急于求成，用力过猛，嗯，在台湾秀下线不仅打草惊蛇，嗯，让台湾各界对中共认知灌水啊普遍有警惕了，警惕了，还出其不意推动了台湾三大党派在共同谴责毒菊花上紧急达成空前团结的局面，还真是，哎，把一尊苦心经营一直幻想的台湾岛内政坛分崩离析的局面来了一功亏一篑，您说说，这气魄像的习达的，不就能饶得了他啊？打翻习一盘大棋，嗯 ，PK 励志勇者又一败涂地，对，这海外雕盘侠干的，嗯，成功呀！哎呀，
王志安一脸茫然，茫然唱起挽歌。哎呦喂，菊花残，满汀上，呵，满汀，洗涤笑容已泛黄。完了，大的完了。花落人断肠，我心事要撞墙。哎，撞墙！哎，这菊花，您倒是撞啊！好嘞，送人好茶，手有余香。别忘了哥俩为您介绍的新年购物优惠活动，屏幕下方文字栏置顶留言都有链接，走起您来，电话可以直接拨打蓝莓优品，再见，再见。